这个也要他能够遇到你，然后跟你互相照顾，这段时间我想他应该是最幸福的一段时间了。所以希望可以照顾到你的父亲。给他这段他人生最快乐的时光。今天真的是很难过哈，特别来看看贺嫂，也给贺大哥捻香哈。我想很感谢他，数十年为台湾演艺事业的贡献哈。那他在主持音乐、电视，乃至后来也跨足电影，各个领域，带给我们许多美好的回忆啊，跟欢笑啊。那他也获得金钟奖屡次的肯定啊，我在任内也看到他得奖啊，当时也非常高兴啊，那也真的很难过哦，他离开我们哈。柯阳一个，他算是蛮坚强的人，他一直没有在表面上透露出他的这个他的病况，他跟大家都有时候一约就是大家出去，然后就是去大家吃吃喝喝了，他也没有说在什么不能吃啊什么，他怎么都吃。那时候是不知道，真的不知道，就是这样。其实是不能够一直忍着，这种病痛的东西哈，绝对跟自己不能开玩笑，说真的，不能拿自己的命来开玩笑。